顶礼本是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达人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我们刚才讲到了这个佛陀的这个甚深啊，就是这个菩提的甚深当中呢，就是事业甚深。希望你们每次听课的时候呢，就是一定要认真的，一方面是自己认真的听课，然后听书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有一些校正啊，如果有一些道理的话呢，尽量的这个就记录下来，就是这是我们耶和佛教徒呢，不仅仅是听课，就是比如说有些辅导啊，有些这个别人的演讲啊，甚至我们佛教徒参加一些开会的时候呢，应该按照一个知识分子的做法啊，就如果有一些电脑和这个 iPad 啊，就这样的话，在这里面记上也可能比较方便一点。但是我们很多人呢，就是可能希望就是用一些笔记本啊，或者说是用这个其他的方式来记下来，就是这是我们这个佛教徒，我是这个喜欢就是这样的。否则的话呢，我们这个，就每次在这个任何一个演讲的地方也好，授课的地方的话呢，就有些在打瞌睡啊，有些在这个尿天啊，有些呢就是一直这个，就像是有些上师呢，就是到一些偏僻的农民啊、牧民当中讲的时候呢，就因为他们没有文化，就是大家都是就是特别的这种这个随意，就是这样的场合呢，可能佛教的这个深深道理呢，就是有时候不一定能这个记得清清楚楚。所以呢，以后我们这个佛教徒啊，就是不管是在任何场合当中呢，大家都是尽量的要学会记录。我们前一段时间在香港这个开度母法会的时候呢，当时我做了就是大概是两三场这个开示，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发现就是我们以前的很多佛教徒呢，就是基本上讲什么法呢，就是他们都好像表情上看就心里面也没有记，就是但现在呢就是有点不同，就是我那天在香港也很高兴，就是他们很多都这个我当时刚开始觉得是很多人没有记录，就是我说是你们怎么没有记录吧，后来就是他们所有的人把这个自己的笔啊，就是纸啊，就是就开始这个举出来了，就是因为当时人也比较多，就是那么基本上是这个可能70%的人都在这个记录当中，就是这样的话呢，以后可能我们毕竟是已经用了这个时间的话呢，那尽量的这个道理啊，就是都要记录下来，而且记的话呢，我都建议呢。比如说这个这一篇讲完了的话呢，就是在这个时间也记下来，就是你就在这里面，比如说书上也，有些人说书上不能写啊，书上不能写字，但是这个以前的大德们的话都会写的，就是这个应该不会有过失的。比如说我们给大家发的金庄轮的书的话呢，那么庄轮的书上面呢，你做铅笔也好，圆珠笔什么笔来就可以这个就做一个比较细的这个注释的话呢，应该是可以的。在我们藏传佛教当中有很多很多的这样的注解，包括摩诃仁波切的很多的后来的著作都是他自己的这个注解上面就是抄下来的。所以呢，我像这个，我自己呢，就是以前在这个上师面前听课的这些呢，今年有一个习惯呢，就讲完了的话呢，就是把这个日期写下来。比如说今天就是这个2016年的这个4月2号，是吧？就昨天是愚人节，就是然后。所以这样的事件记下来的话呢，有时候再过10年5年以后翻开这个自己的笔记本，或者是翻开自己的以前所学过的这个经论的时候呢，很有意思的，就是当时记下来的一些心态和一些教言。下面我们就继续讲啊，就是犹如这个日光哦，这个讲完了是吧？哦，没有啊，这个犹如日光，对，第七个啊，就讲犹如日光会照耀无我所，如是佛陀智如也无我所。
他这里呢，就是将这个佛陀的这些生生事业呢，实际上是在我们这个众生界当中呢，都会，就是不同的方式来就是出现的。但是出现这样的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事业啊，就是光辉的话呢，实际上佛陀没有这个分别念啊，就像是这个太阳的光一样的。那么太阳的光呢，就是照耀我们这个世界和大地的时候呢，实际上太阳呢，就是它不会说是我的这个光呢，就是已经愿意就是照耀这个世界，不愿意照耀那个世界。不管是这个高低也好，就是好坏也好，或者是进入也好，什么样的这种环境的话呢，就是这个眼光没有这个辨别啊，就是他只要他能照耀的这个范围当中的话呢，就是都会就是直接就是会这个就照耀，就是同样的道理，就是那么这个佛陀的这种智慧啊，就是在这个去入众生这个界的过程当中呢，佛陀就是并不是会有这个一些分别念啊，就是他并不是像是我对加持这个众生，就是或者我的智慧呢，就是对某个众生呢，就是我可以给他这个就赐予，而对某个众生呢，因为他对我不好，或者是他的这个态度不好，我不给他，就是没有这样的这种分别念，那么完全是一种这个平等的啊，就完全是一种平等的。这是什么原因呢？就是他是这个一个是因地的时候呢，就是佛陀发愿就是利益一切众生，就是这样的一种这个缘起力。还有呢，就是佛陀已经完全证悟了，就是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就是跟这个自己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差别。那这样的原因呢，就是只要他的这个智慧有愿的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都可以，就照耀他们，都会这个加持他们。但是呢，有些众生呢，可能就是并没有这个感受到这个佛的这种这个佛力或者是价值，这是什么原因呢？就是那么这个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法器不同。啊，就是因为这个法器的不同，并不是呢，因为佛陀有一些这个分别心呢，就是有一个佛经呢，就是叫做是佛说什么这个萨哲利甘孜经吧，就是有一个就是经典，就是这个经典呢，就是里面的很多内容都是很好的，就是但这里是怎么讲的呢？就是有一句话说是我与诸众生，就是我有分别，我有差别性，就是我对所有的众生呢，没有什么这个差别性，没有什么人依法。气一什么一气不同故啊，一气不同故，所所有分别，就是说这个我对所有的众生呢，就是没有这个差别性，就是就是我与诸众生无有分别，无有这个差别性。然后一气不同故，所所有分别，因为这个众生的这个发起啊。就是他不痛的原因呢，好像这个说出来的这个法呢，就是最后这个受益的呢都不相同的。佛陀同样的这个转法论，菩萨们呢，就是他已经这个证悟了这个人我和法我，而声闻缘觉的话呢，就是他部分的这个人我已经证悟了。可是很多凡夫的话呢，就是没有这个证悟，就是这是种下一个善根。有些这个众生的话呢，念这个种下善根呢很困难，就甚至呢对佛反而就是产生这个邪见了。所以佛陀层面来讲呢，应该是非常平等的。如果我们实在是没办法理解什么叫做这个佛陀的话呢，实际上，实践当中的一个老师啊，就是他同样的给大家就是上课啊，就是你全班可能有50个人的话呢，那你同样的这个实践当中呢，就是每天都是你到这个教室里面给他们讲课，那么这个时候老师有没有这个偏袒心呢？就是。就除了极少数的老师以外的话，那就是就一般就是老师没有这个偏袒心。以前我们读书的时候，有个别的老师呢，有一点偏袒心，就是他每天讲完课以后的话，那就是他喜欢的个别这个同学哪里就是去教，就是然后我们就是有时候就是看不惯了，这个老师怎么不到我这边来教？就是每天跑到这个同学那里。那个时候没有这个数据，不是？现在也可能有数据，就是马上派下来，就是这样。所以一般来讲呢，就是我们知道是很多老师都是，没有这个这种这个偏淡性吧。但是呢，确实这个我们一个教室里面的，这个学了4年也好，学了5年，最后毕业出来的时候呢，每个人的考试的这个成绩呢，就是都非常不相同啊。
都非常不相同。那么我的这个世间呢，应该是平等的，大家都是同样的血无念的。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地方的话呢，就是也是平等的，就是我们都是在同一个教室当中的。那么这个老师的方法呢，就是应该也是这个平等的。还有呢，所学的知识呢，就是也是平等的，就是都是同一个教材。但是最后呢，差距那么大，就是有些人已经考上了就是特别好的这个一些这个大学，有些的话呢，就是连这个基本的这个及格啊都没有，就是什么都是这个得零分，就是零加零，零加零，就是数学也零分，与这个化学。零分，物理零分，就是好多好多的这个零分呐、啊，鸡蛋呐、啊，就是这样的话呢，可以做这个鸡蛋汤，就是也可以做。那么这个什么原因呢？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是每个人自己的发气有关系的啊，就发气有关系。有时候我也在想，比如说我们这个也尽心尽力的给大家这个传法，不管是在出家群体当中也好，在这个在家群体当中呢，就是一直努力的传，但传的最后的结果呢，有些是特别好。啊，就是就有些就是不管当法师也好，就是对弘法利生啊，就是这个效果非常好的。有些的话呢，当然这个前两天我说的，也许可能负面的，也不一定是正确的。你看我讲了20年的话呢，有些时候的话呢，我那天讲了20年的法，就是专门就是召几个人，就是结果召的有个别人呢，就是不开门，就是有个别人的话呢，我不去发心，看不出来也不听，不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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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然后就当时我还是听了以后。的话呢，有一点这个啊，怎么听了20年，就是一个说是我不去不去不去，我看不出来也不听，就是然后一个是不开门啊，是不是我们学院那么差？后来也不是，就是大多数的人呢，确实也是这个现在啊，就是在全世界来讲，就是应该是我们这个培养的这些人才当中的话呢，从佛法的理论上也好，修正上也好，应该是在世间的一大群体当中呢，就是成为可以说是可能我们就是就没有任何的这种偏。但信赖就很公正的语言来说呢，就是还是起到就是非常这个大的作用，就是这也是我们这个很多法师的这个讲经说法，就是他们的这个为人呐、啊，就是他们的德行呐、啊，也所感化的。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同一个这个事件当中，就是同一个怎么讲，就是同一个群体当中的话呢，就是有些因为得到的这个效果很好的，有些呢就是不但就是得的效果不好，反而呢可能对自己也有各种不同的情况，就是就这是这样的。所以在这里没有分别呢，就是佛的智慧的这种理解。然后下面第八个是这个敦之种种这个相的事业啊，如是一日光能照诸众生，如是佛陀之敦贤住所之。那么这个呢，就是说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就像我们世间当中的眼光啊，就是这个太阳的光的话呢，实际上是它就是让这个照耀就是整个大地的时候的话呢，其实所有的这种这个设法呢，就是都会照亮的，就是在只要这个太阳一出来的时候呢，就是那个时候它所这个普及的这个所有的范围呢，就是都可以就是了这个时间呢，就是同一个时间当中是都可以的。那么同样的就是佛陀呢，就是通过很长时间的这种这个修学悟道师地啊，最终呢，他这个先前的智慧是什么样呢？先前的智慧呢，就是能了知需要了知众生解脱的所有的这些所知，所有的这些知识的话呢，就是全部这个了如指掌啊，就像书掌当中的这个阿姆罗果，就是放在书掌当中的话呢，那么就是非常这个清楚的，就是内外都看得清清楚楚的。同样的道理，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能照见就是所有的一切这个需要了知的这个万法的这个真相啊。它并不是说是有些是先知道，有些是后知道，有些是这个可能大的方面知道，小的方面不知道，就是并不是这样的。应该说是我们人类就是所需要的，就是从这个苦海当中需要解脱的这些知识的话呢，就是全部都是就是在一刹那间当中，一顿时呢，就顿时呢就可以这个浪照见的。那这一点就是我们有些人会不会太夸张了？就是会不会这样呢？其实如果你们真的会有这样的一些这个怀疑的话呢，就可以翻阅这个大藏经。
啊，就是先翻译一下啊，就这是2500多年前的人类这个我们在这个东方人当中呢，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智慧。这当然我们现在具有的这种大藏经呢，佛陀的部分的智慧啊，不管是在这个梵文当中也好，梵文当中和藏文当中的这些呢，是部分的。其实这个量是非常大的，但这真理的。这个智慧呢，我们后人就是去摸索的过程当中，我们是怎么样？就是我看到有一个，叫做是这个戈印卡，就是有一个人叫戈印卡，就是他是这个印度的一个特别出名的一个人。那么他呢，就是在很早的时候啊，就是很早的时候呢，就是在一个世界经济论坛当中，就是演讲，就是在演讲里面，就是他当时提到过，就是他说我的祖国，就是我的这个祖国呢，就是曾经就是出现过一位这个非常这个伟大的一个科学家。那么这个科学家呢，对人类的这个未来的所有的这个思想和情绪呢，就是发现，这个有系统化的发现的非常的这个准确，而且这个呢，我们可以称之为叫做是内观，就是然后他就进一步的开始这个分析了，就是我们从这个无明到就是最后这个痛苦的整个过程啊。就是讲得很好的，就是就这是我很早很早，就是因为他这本书的话呢，好像是80年代的时候的出的，就是一个80年代89年还是什么时候那个时候出的一本书，就是他这里面呢，就是当时就是把他佛陀呢，就是当做是一位这个古老的科学家啊，就他所发现的呢，就是一个精神上的科学，但这样的精神上的科学呢，我们这个后来的。啊，就是这个科学家呢，有没有就是这方面呢，我们也可以去这个观察，就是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就发现就是这个佛陀呢，就是他对一切这个万法的，包括我们就是讲这个四谛的话呢，那众生的这个无明，就是最后带来的这个痛苦是什么样的？那最后要我们把这个痛苦要这个解决的话呢，就是应该是从根本上就是解决。佛经当中也是讲过，就是说是。这个一个根深蒂固，什么就根深蒂固的一棵树啊，就如果把它的这个枝叶就是斩断的话呢，就是解决不了；如果它的这个根本上就是断掉的话呢，就是那所有的这个将来的，就是它呢，它的这个度数呢，就是不会这个出现的。同样的道理，我们是人类的这种这个痛苦的话呢，就是其实来源于它的根本的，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无知啊，就是无知。如果从无知上这个下决心，就是就断除的话呢，那么就智慧的出现呢，就是每一个人呢，就是最后也可以顿现，就是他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智慧啊，就是这一点呢，就我们也可以这个发现，Чертер не ми озер нам в чинла сопе в джипарон доду, ты вжен санге еси нам семшин дина не пе джип. Чертерм дыпи гонго на кула цунча мабча ва, ты вжен пенби гонго на джови еси бча мабча. Сямес 这个佛陀的这个智慧啊，就是有些这个众生界当中呢可以介入，有些呢就没办法这个介入，就是有2种情况啊。那么犹如旭日光云等作遮障，如是佛陀智终身过遮障。那么就像我们实践当中的这个阳光啊，就是太阳的光芒呢。照射到这个世界的时候呢，一般来讲，大多数的这个大地啊、平地啊，就是都可以这个无语的让这个照射，就是让这个照亮。那么个别的地方，比如说这个云雾，就是的话呢，就是太阳的这个光呢，也没办法如实的这个照亮。还有我们的这个房屋啊，就是还有一些这个山洞啊，还有一些遮住的，就是包括一些房屋里面呢，就是这样的话呢，那就没办法，就是这个光芒呢，就是虽然在外面。
面就是显得很好很好的，但是呢，就是就里面就是没办法这个射进来的啊，没办法射进来的。同样的道理，就是佛陀的这个智慧光芒呢，就是其实就没有偏袒性的，就平等的，就是照亮于整个世界的所有众生。但是个别众生的这个一些自己的内心当中的贪嗔痴啊，他的业力啊，以这个原因的话呢，那么就是佛陀的整个的智慧呢，就是他就没有办法就是照进来，也是这个智就派出去，就是没办法的啊。就有些众生确实有差别的。我记得在《涅槃经》当中啊，《涅槃经》当中也是有这样的，就是说是有几种比喻，就是有一个比喻呢，就是说这个阳光呢，就是虽然照耀就是整个世界，但是作为盲人的话呢，就是他就没有办法就是感受这个阳光的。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恒河的这个水呢，就是他不断的在流淌，但是呢，有些人虽然口渴，他却没有喝的话，那就是那么这个水流呢，就是对他也是没办法解渴的。还有一个比喻呢，就是说农民呢，不是这个大地上呢，就是可以这个长出这个庄稼，可是如果农民没有下这个播下种子的话呢，那农民也没办法就是享受这个他的这个庄稼。同样的道理，就是佛陀的这种加持和智慧呢，就是可以无有偏断的，就是进入于整个世间当中。可是众生的业力和无明烦恼所遮障的话呢，那么这些众生各自来讲呢，就是也没办法享受。没办法享受，就是用通过三个比喻来就是说明呢，就是这个佛的这种加持也是对个别的这个众生呢，就是他可以这个享受的。但是个别的一些众生，尤其是业力深重的啊，就这些众生的话呢，即使佛陀的这种加持呢，就是也很难以就是得到的。我看天台宗的有一个叫做是这个大乘智观法门呢，就是大乘智观法门里面呢，就是就讲过一段话，就是其实很有意义的，就是说是怎么说的呢，就是说是罪垢清者啊，就是罪垢清者呢就是蒙福智力，罪垢重者呢有理不蒙。就是意思怎么说呢，就是罪垢轻的人呢，就罪垢轻者呢，就是他会蒙受佛的智力智慧的力量的加持，就是这个罪垢轻的人。然后罪垢重的人，就是罪业严重的，罪垢很重的，这样的人的话呢，有理不蒙，就是虽然这个佛的这种智力呢，就是就可以这个平等的，就是可以出现，但是呢，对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他没办法就是得受，没办法蒙受啊，就没办法蒙受。所以呢，我们有时候这个可能善知识就是出现于这个世界，比如说一些高僧大德啊，就是他会可能讲经说法，就是转法轮啊，可是旁边的这些人的话呢，有个别人呢，就是怎么样就是劝他。就是学佛啊，劝他这个修行的话呢，他因为自己的遮障，就自己的这种智力的原因呢，他根本没办法，就没有兴趣。即使有兴趣呢，就是他可能照到就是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过失啊，就是照到各种各样，甚至的话呢，就是他的很多不可思议的这种价值的是很有可能就是从另一个方面来去解释，就是他不会知道是他的功德。以前《大智度论》里面有一句话。也是一个短短的公案吧，就是当时这个提婆达多啊，就看到这个释迦牟尼佛的教长下面呢有这个千佛轮像，就是千佛轮像就非常的庄严，就是然后有一次提婆达多看到之后呢，他就很羡慕啊，就是这个花纹就是那么漂亮，就是我也一定要做一下，就是然后他自己用把这个铁啊，就是烧成这个用火里面就是烧这个铁，就是然后在自己的就像我们现在的这个很多人做法一样的，在自己的教长下面就是开始这个画这个千佛轮，最后痛得要命呢，就是然后就哭啊，就是然后因为阿难呢，就是他的这个亲戚啊，就是所以呢，就是他实在不忍心，就是他就求佛陀，就是能不能这个加持。然后后来呢，就是佛陀去这个加持，就是用他的妙术来，就是对他的这个伤口进行加持。然后加持的时候呢，他说，因为提婆达多经常给佛陀就是作怪，就是做这个破坏嘛，他说我的这个罗诃罗跟这个佛陀提婆达多呢没有任何差别，就如果我没有任何差别的话，以这个地势你呢，就是让他的这个伤口马上这个恢复，那么佛这样一说地势你就一说加持的时候呢，提婆达多的这个病呢就马上就治愈了，马上好了。但是呢
这个提婆达多呢，不但不感谢他，就是，然后就是他用很讽刺的语言说：“哎，这个乔达摩之子啊，乔达摩啊，就是这个金发王子啊，你还可以哦，你现在这个医学也不错，你可以以后靠自己的能力来可以生活，就是他就你可以为生，就是看你的医学还不错，就你以后肯定不会饿死，就是他把这样的加持你呢，就是看着一个特别就是一个低俗的医生一样哦，你可能不会饿死，就是看你的医。”说还可以，就是他并没有感谢，也并没有觉得说啊，就佛有这样的地势语言。有时候也是这样的，我们有些可能这个善知识也好，就是有些这个道友啊，就是学的也很不错的话呢，那么有些业力深长的人，业力深重的人的话呢，他反而就是把他的这个功德呢，就是看作是过失的。即使他有没有任何的这个错误的话呢，就是一直天之迦叶的，就是对在这个上面呢，就是这是非常这个可怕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应该呢，就是有时候。要看看这个世界啊，就是这个看看这个世界，有些时候呢，真的这个业力就是已经深重的话呢，就没办法，就是他来可能就没办法就自己就是蒙受这个佛的加持吧。我们学过《仙观传论》当中也是说过，就是如天岁降雨什么这个终坏就是不发呀，就是这个虽然这个天上呢就是降下这个雨水啊。但是呢，就是种子坏了的，这个坏了的话呢，就是它不会这个发芽的，就是。同样的道理，就是，佛虽，这个什么，诸佛虽出世，无缘，不获善，就是虽然这个佛陀呢，就是在这个世间当中已经出世了，但是没有缘分的，没有善根的这些人呢，他得不到利益。啊，就是得不到利益，所以在这个世界上，有些人经常说啊，我的这个家人呢不学佛，怎么样也没办法的。但的确有时候这个业力啊，就是有一些遮障的话呢，你怎么样跟他劝，怎么样做的话呢，也许不一定。当然，我们也不能一再而这个奢望，就是不劝别人。但有时候呢，因为他有这个前世的一些业力吧，前世的一些业力的话，那今生当中要完全改变的话呢，就这并不是很容易的。我们一生当中遇到这个佛法和有一些善行，有一些这个智慧的话呢，就这也是很不容易的，应该是很多这个是很多界当中就是自己这个积累的。因此这样的因缘关系呢，就是也是我们也应该去思考，就是一旦这个你去思考的时候呢，我们人当中就是有各类人士啊，就不同的这些人识呢，就是应该是可以存在的。你就觉得说，哦，就是这个世界当中什么样的人，就是为什么这样存在，哦，就是应该是因为因缘不同啊。就是佛陀所说啊，这个怎么讲的，就是此有必有，此生必生。此无必无，此灭必灭，就是佛经当中就是有，这是在小乘佛经里面也经常用的。因为他有了他呢，就是因为这个有了因呢，有了果，有了这个种子呢，就是会产生就是他的这个果。如果是没有他的话呢，就是也不会有他的。也就是说是，如果这个因没有的话呢，就是因灭了，那果也会灭的。就是这个因缘关系呢，就是我们应该会明白，就是动到这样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实践当中的很多的就觉得很奇怪，就是其实也不奇怪，就是因为每个人的因缘不同，就是觉得有些人认为啊，这个人的脾气很奇怪，就我实在是接受不了，受不了，就是这个人太坏了，我对他这么好，也是他反而对我这样的，这个因缘不同的，就是这个应该的哦。就所以有很多奇怪的东西，也许我们学的大乘经传呢，学得很好的话呢，不一定很奇怪的。有些人认为是很不奇怪的东西呢，也许我们感觉到就是有点奇怪，就是这个道理呢，就是也应该会明白的。那么下面一个呢，就是说这个相应解脱也，殊也智慧事也。犹如啊一界前，然以焰不掩，如是印力前。就是种子，现不现，就是它这个，也是一个比喻啊，就是也是一个比喻。那么什么样的比喻呢？就像是我们实践当中的这个白色的一个布啊，白色的一个布呢，你就放在这个这种染缸里面，就是然后过了一会儿的话呢，就是会变成了另一种颜色。
啊，就是黄色也好，红色也好，变成另一种颜色。但是你还没有这个方巾之前的话，那这个白色的布呢，就是如果做一个结搭，就是然后再放进去的话呢，那么就是最后捞出来的时候呢，就是其他地方都已经染色了，但是你做这个。就它结搭的那个部分的话呢，就是有一部分还是很明显的这个白色呢，还会存在的。就是如果你这个结搭就做得非常近的话，那就是这是这个，因为你这片布啊，就前面放着和没有放之前，没有放和前面放和不放之间的这个所谓的这种行为呢，就是导致这个后面的这个过方面，后面的这个结果呢，就是有个很明显的这个。这个差别，如果你没有结搭直接放的话，那就全部都染色了。如果你做这样结搭呢，就是后面还是会有这个差别的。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实践当中啊，就是实践当中的话呢，因为有些人呢，就是前世的这个善缘，前世的这个积累福德资粮和智慧资粮，那么积增当中呢，学也好，修也好，就是非常的这个容易。有些人呢，前世就是这方面也没有，从来没有发愿过，从来没有这样很好的修学过，所以积增当中呢，就学起来也的确是有很大的这个困难，而且也特别多的阻碍啊，就是有时候。做一些恶事，就干坏事的时候呢，就非常顺利，就什么这个障碍都没有的，特别特别顺。然后一做善事的时候呢，就特别多的这个障碍，这也是跟我们的前世的因缘呢，就是有一定的关系。你看这个布匹呢，因为大戒的原因呢，就是后面的这个结果完全是不同的。那么我们人生当中呢，有一些就是做的这个善事比较多，就是今生当中呢也是非常的这个顺利，就是一切都这个修行，包括修行，有时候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个倍数啊。我看我们大圆满心性修行背了，上次是背了七品是吧？对，我们这个学院呢，就是背了这个七品了。然后这个第八品的话呢，我想今年，这个年底啊，就是我相信很多道友也在背吧，就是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就是到时候呢，我回来以后也不是回来以后吧，就是大概是可能，应该年底吧，就这个最好是。做背诵就是，然后我觉得这个背诵呢，有些居士给我讲啊，就是我怎么样背也是背的话呢，好像背了一品就背不下去了，背了2品就背不下去了。其实大圆满心性修习，在我们学院的一些背诵的人来讲呢，这是最好背的，就是《仙光专论》《俱舍论》，还有这个《如众论》《众观根本慧论》，尤其是《量力暴增论》《适量论》，哇，就这些是特别拗口，就是最好背的两部论点是什么呢？一个是大圆满心性修习，一个是如菩萨信论，就是我们这个学院当中的很多法师呢，就是好像背诵这些啊，就没有什么问题的。有些其实我们这个学院法师呢，也并不是是天天的是，好像除了背诵以外没有什么的，不是这样的。其实他们是跟这个城市里面的人比较起来，也许是更忙的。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我们学院里面的很多这个佛教徒呢，都有这个法性的这个一些工作啊。就是有很多发心的工作，那么他们基本上早上这个8点钟去上课，就是大概是9点半左右的时候下课，然后9点半左右下课以后呢，就是去发心，就是可能发心到就是从10点到就是大概4点钟左右，然后呢就开始下午也有辅导啊，就是这样的，晚上也有课啊，就是这样的。那这样的话，一天所有的这个课发心和这样，它中间还有背诵，还要这个研讨。辩论还有这个必考，就是还要呢有很多很多的就不同的课程啊，而且这些课程的话呢，不像我们这个大圆满心性修习和净庄严论那么的这个容易啊，尤其是讲一些因缘呐、俱舍论呐，就这些的话呢，特别特别难的。但这样的话呢，就很多道友啊，就是觉得是心性修习第八品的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就背的话呢，念观音心咒一样，就是特别快，就没有问题的。但有些人呢，一直背不出来，就是背了一品完了以后，到2品、第2品的时候呢，就背不下去。有些
二瓶背完呢，就然后三瓶就背不下去了，就这是什么原因呢？可能一方面我们现在这个外在的，就是各种散乱的瘾，就是这个是一个；还有一个呢，就是可能前世呢，就是没有很好的去对经论方面呢就做这个串写。有些人也经常讲，为什么是别人那么聪明？就是他我们两个同样学的，在一个班里面学的，但我这个学不好。其实这个呢，我以前也有这种感觉。以前我们在这个上学的时候呢，有时候我对数学就是怎么样算不出来，尤其是数学的这个几何和解方程呢，我就算不出来。我看有些这个同学的话呢，很快的时间当中得出结论，就是我就觉得啥，老师同样的刚才给我们讲的，就是他已经翻译过来了，我为什么没有翻译过来？有时候是狠狠的打自己，就觉得就是哎，我这么笨，就我想我前世肯定是就是杀生或者是什么原因啊？就是确实我们有时候啊，就是可能对自己。就是怨自己也是有必要的，就是有必要的。但是呢，这个作证啊，就是这个作证的话呢，还是有差别的。包括我们在佛教当中的话呢，就是这个菩萨呢，就是他的这个智慧啊，利益众生呢，就是也是非常方便的。而这个声闻缘觉的话呢，就是也没有这么。广大的这种心理和没有这么大的一些这个智慧啊，就像这个《大宝积经》里面就是说这个声闻入因果，不能堕离异，就是这个声闻和缘觉的话呢，就是他们是就像萤火虫一样的，他们就是不能就是堕堕的这个利益众生啊，就是他们不能利益堕堕的众生。然后佛具戒陀光。啊，就是佛具什么啊？戒陀光就是明眼一切众，就是佛陀呢，就是具有戒陀的这种光芒的原因，就智慧的原因的话呢，他能自然而然就是利益无量无边的这个众生啊。所以我们有些道友啊，就是可能利益众生呢，对他来讲是非常方便的。有很多大多数人来讲，一讲起利益众生的时候，哎呦，算了，你什么利益众生呢？我还是好好的养家糊口啊，我。照顾我的孩子啊，我照顾我的家庭啊，天天讲利益众生，利益众生。有时候可能我天天在课堂上说是利益众生的话呢，有些对我的有点这个甚厌烦性，就是我还是好好的挣钱，就是挣钱就是最好的利益众生，就是这个有了钱，就是我这个过得很幸福的。除此之外，什么都是空话，没有什么用的，就是让有些可能怎么想，但是这个呢，也是跟我们的因缘有一点差别的。有些的话呢。短短的时间当中啊，我就像昨天说的一样的，就是我们学院培养人的话呢，有些人呢，就是短短的时间当中呢，就是这个很多的智慧开发出来的啊，就是利他的心也好，包括这个一些无我的智慧呢，就是也可以开发出来的。有些呢，就是待的时间怎么长也是，结果呢，就是也不是很明显的啊，就不是很明显的。这也是跟每个众生的这个因缘不同。如果因缘具足的时候呢，那这个佛法的这种智慧也好，加持也好，悲心的光芒呢，一照射的时候呢，马上能这个接受，马上能这个有开化这个结果的这样的。这种这个就情况啊，就是所以说呢，我们还是多多的这个观察观察，对吧？下面是这是一个摄意啊，就是摄意，还有两个寄送啊，就是今天，这么样了三级金三年当了内巴当成立在班的学班快了从一日梦着对于你的他们起来贴不了没讲大姐的吧对于你的对于如果你的娘不见下面就是讲我们这个上面呢就是佛陀的这个生生处呢就是做一个总结啊就是所赐五垢界佛陀之法相除事业生生空中化土庵就是化土庵那么就是说这个上面我们也讲了就是所谓的这个佛陀呢就是实际上是无垢的法界也就叫做是这个
无性的这种法身啊，就是法身。那么它呢，就是通过我们四种这个法相甚深，就是法相甚深呢有四个方面来讲呢。然后还有呢，就是处甚深，还有这个事业甚深啊，就事业甚深呢有四种不同的这个道理来就是描述了。那么这几个不同的这个甚深呢，实际上是远离四边八系的，我们凡夫人是难以这个想象的。 为什么说它是甚深呢？大多数的世界人呢，就是没有这个向导这些啊。我们世界人呢，可能是眼睛看到的这个耳朵这个听到的这个声音呢，还有这个鼻子就是它啊所闻到的这个气味啊，或者是这个色根呢，就是它能品尝的一些这个味道啊。然后我们这个身体呢，就是它能 接触的一些这个外面的这个事物啊，意识的话呢，就是他所得到的就是外面的这些法。除了这个以外呢，除了这个六根范围以外的更深层的这些呢，对我们很多凡夫人来讲是很难以触摸、很难以触及的。但实际上，我们也是通过一种上师的窍诀，或者是通过自身的不断的这种修习和祈祷的话呢，我们也会知道这个五个法界的部分的这个内容。 逐渐逐渐的话呢，我们也会让这个现前，就是那么这个呢，好比是在这个虚空当中，就是绘画，虚空当中就是写什么绘画写字啊，描画啊，就是这些的话呢，对一般的画家来讲呢，就是都不行的啊。我们一般的画家呢，不要说虚空当中，连纸上画的话都很难的啊。就是我都没有学过画画，就是以前这个画的不是很好的，也算可以吧。就是我现在看很多孩子这个学的画画就是很好的，我们都想，如果我们从小的是在学过画画的话呢，都比较不错的。我一天到了学院以后呢，我有一次去马尔康的时候，有一个画家，我跟那个画家说这个我这个可不可以你给我画摊卡，然后那个老板呢就是说是你不要学摊卡吧，不然的话呢，以后你还是当一个法师好吧，不然的话你以后回去赚钱的话不太好，就是他不给我教，后来我就没有，因为我刚开始来学院的时候呢，也不知道就是到底干什么好
基本讲的就是你，所以现在有些这个画画的话呢，就是可能为了就是经济啊这样的，但有些的话呢，的确是我们这个尤其是藏地的一些这个摊卡、啊，就是有些绘画的话呢，它是继承了就是特别好的一个民族的这个传统，尤其是到了这个欧美国家的时候呢，感觉得到，就是我们这个现在这个东方人的话呢。可能很多人就是看的这个现实的问题，就现实的事情比较多一点，但对古老的这个思想和古老的这个文化呢，就是这个传承的不是很好的啊，就是像他们的话呢，哪怕是这个几百年前的一个画，几百年前的一个瓷品，就是或者说是一个瓦片的话呢，就是就标签就是写着，就是包括我们当时这个几百年前的藏地的一些唐卡，藏地的一些金属的话呢，在这个大英博物馆里面，就是澳洲这个这个很多这个大的这种这个博物馆和那个图书室里面的话呢，他们保存的非常非常好。我们到哪个城市里面的话呢，基本上是找不到就是这个特别古老的这个一些这个唐卡也好啊，还有一些这个文物也好，就这方面呢，就是的确是我们很希望啊，现在的这些人的话呢，以后我也在想，就是比如说对一个上市也好，对一个离世的人物的话呢，以后应该要修一些这个纪念堂啊，就这个纪念堂，像美国的话呢，就是一般的一个老师。每一个学校里面就是这个学校的这个创始人呢，就是都有不同的这个纪念馆啊，就是当时的他的一些包括一些家具啊，就是很简单的，其实他能代表一个历史，就是代表一个就是很多年以前的一个历史，哪怕是一个家的话呢，家里的这种比如说我的这个爷爷奶奶啊，就是他们的一个这个碗呢，就是一直现在扭下来了以后的话呢，哦，很有意义的，就是哇，就是他的一颗柱子，就是我挂在脖子上，这是我爷爷的爷爷的爷爷的这个什么什么，就是他们一直我家里就是听说是这是很好的，就是我们也就是这个以后呢，就是准备送给我的这个儿子，就是他一直这样，看起来是一颗柱子啊，
但是我们好像是什么都就没有就没有，就是炸了就炸了，没了卖了就卖了，就好像没有很简单的一种。其实对过去的这个文化和历史呢要负责任，对未来的话呢，我们人应该有一种这个。对历史也好，我都是说这个我们这个学院的话呢，就是以后就是要修一些，比如说关于在这方面的一些这个有价值的一些这个图书馆啦、文物馆啦，包括一些寺院里面的话呢，有一些这个传承住寺的，就汉地的个别寺院里面还算是可以的，就是比如说一些祖师缇那，但是没有重视。我去过一些汉传佛教的寺院里面，说是这是我们这个。就什么200年前的一个柱式，但是这个呢，就这个它的柱式，它的旁边呢全是绿草，就是就根本没有重视起来，就没有重视。其实这个如果我们重视起来的话呢，就是很有意义的啊。就是我刚才讲的什么，我就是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绘画，就绘画的话呢，如果他的这个这个智慧很不错的这个画家的话呢，他不单是在纸上画得很好的，甚至在虚空当中呢，他也可以用五彩缤纷，有各种颜色来画各种这个有一种窍诀，就是他可以这个画出一些这个事来。同样的道理，我们对佛陀的这个深深智慧呢，一般作为凡夫人的话呢，就是不可想象，就根本没办法，就无法理解的。但是如果有前世因缘的、有一定的智慧的这些人的话呢，无论是从文字上，或者是他自己的一种修真呢，就是最后呢会了达的，就会通达的。当你通达的时候呢，从自身的这种烦恼呢，就是也会迁出的，对身边的这个人的这种这个痛苦和烦恼呢，也会这个迁出的。所以呢，我们这个修正呢，就是其实也是很重要的，尤其是我们遇到一些这样的这种深深道理的时候呢，大家好好的去思考。当你思考的过程当中，最后呢，好像在无形当中已经悟到了。啊，就知道哦，原来是佛教里面说的，并不是别人口头上说的，真的是这样的。如果真的是这样的，你有一定的感受的时候呢，那么你自己呢，就是就修行起来就是很容易的。然后，就跟别人就是哪怕是说一个开玩笑，就是说简单的语言的话呢，那这个力度呢就完全是不相同的。好像那个一个叫做龙猛菩萨造的，就是《战法界颂》啊，就《战法界颂》是师傅翻译的。他这里面就是说是这个如人饮甘露，这个什么热闹细节处啊，就如人饮甘露，热闹细节处，就是如果人呢，就是他饮用了这种甘露以后呢，所有的这个热闹的话呢，就是全部都会这个迁出的。若证法界性啊，就若证悟了法界性的意思。若证法界性呢，烦恼细节气，就是烦恼热节气，就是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证悟了这个法界性呢，就是如果证悟法性的话呢，那所有的这些烦恼呢，就是自然而然会这个摒除的，就是所有的烦恼呢，就是都会抛弃的。所以这种这个境界呢，就是对有智慧的人来讲可以现前的。啊，就我们每一个人，就是通过修行之后呢，就是最后，这个真正是对这个法界啊，就是有所证悟。我们经常所谓的，我这个人是有境界的，有开悟的啊，那个人呢，就是有开悟的。那有没有开悟的话呢，就是实际上从他的点点滴滴的，从生活当中也可以看得出来的。生活当中的一个很小的这个事呢，就是整天都是特别烦恼、特别痛苦啊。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也许可能。显以外呢，就是一般开悟不一年。但真正的这种开悟的话呢，到最后啊，就是对整个这个我们实践当中的，就像海通的万算一样的这些世事这个无常的话呢，就是他不一定就是特别的去在意和执着。所以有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出来，就是人的这种这个境界啊，一旦有了这样的这个佛陀的深深处有所境界的时候呢，就像有特别这个善巧画画的人呢，就是他在虚空当中也是画出一些境界。现在科学比较发达，就是好像在这个每个国家，就是在这个特殊的节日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在虚空当中，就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这个包括就是放一些鞭炮也好，就是放各种各样的话，好像在虚空当中真的这个画画一样的，就是白天晚上都就是弄出各种这个形状和颜色形象都可以出来，就是那同样的道理，就是如果有智慧的话呢，
在深深的这个法界的话，那我们每一个人也可以这个开发出来，也可以显现。在这种情况下呢，应该所谓的这个快乐啊，就是每一个人呢，就是一直伴随着，甚至我前面讲的一样的，就是在我们人生当中最困难的，比如说是啊，就是亲人死了，或者说是自己这个生病啊，就是或者你的所有的这个你的。 这个企业倒闭了，就是我们人世间当中的所有的不幸，就是所有的一败涂地，全部出现的话，那就是你毫无质疑的，就是很快乐的、很坦然的去，这个面对这个世界，就是这也是一种这个对他来讲是一种相处，也是一种微笑。就所以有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出来，就是这个自身的修行状况和他人的这个修行状况。最后一个颂词呢，就是说，这个真。 真如于一切，无别，染清净。即使如来故，终身具必藏。就是我们前面所讲到的这个真如法性呢，就是真如法性的话呢，实际上是每一个众生的心中呢，就是都会具足的啊，就这样的真如，也就是说深深的这样的真如和智慧呢，每一个众生的心里面呢都会具足的。这一点呢，没有什么差别的，就是你乞丐也好，就是这个国家的这个领导也好，富贵的人也好。 都是一样的，就没有什么差别的。但是呢，因为我们暂时的这个福报和前世的业缘不同呢，实际上是暂时我们人的确是有很多的这种差别啊，有很多的差别。不过我有时候看到呢，所有的人也基本上是一样的啊。比如说有些人呢，我们这个卖那个豆腐的人呢，就是他对这个一天都是为了卖豆腐呢，就是也是很这个拼命的，就是在干，就是在忙着的。然后有这个。 几十个亿、几百个亿的，就是一些房地产老板呢，就是那么就是这些人的话呢，他们也是为了就是这么多的钱呢，就是也是在一直拼命的。那么中等的这个人呢，就是比如说为了这个几万块钱，为了几百万的这些人的话呢，他们也是把它当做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来这个做的。那最后死的时候呢？ 就是比如说身价这个几百亿的，就是人，然后身无分文的这个乞丐，就是最后死的时候呢，也是同样的，两个人都会同样断气的。断气的时候呢，你世间的这些有漏的东西呢，全部放在这个世间，也许有无漏的一切智慧啊，就在你的阿赖耶上面存有一些善根的话呢，这个对将来就是可以让这个带走的啊，就所以有福报的人呢，就是还是应该就是承着我们这个人的。 怎么讲啊？就是这种机会呢，就是做一些善事也很重要的。从我们这个深一点的层面讲呢，真如法界方面每一个众生是没有什么差别的，就是都是一样的这个存在的。但是因为众生呢有暂时的课程，就是需要这个清净，然后呢就是要进一步的这个修行。一旦这样的课程得到清净的时候呢，那就真正的这个如来。 就我们说是暂时尼垢的这种如来，就是真正这个如来的缘故。那么众生呢，就是都具有这个如来藏啊，就如如不动的、不增不减的。那么不来不去的，就是这样的一个光明，就是生生如来藏。这些光明生生如来藏呢，所有的众生都具足，只不过有些呢，就是因为层面的。 这障垢啊，就是清净；有些呢，就是上面的障垢就是没有这个清净。不管怎么样呢，就是我们都是在从本性上讲呢，就是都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显现上讲呢，当然是佛陀具有无边的这种功德的这个功德住。那么。 我们凡夫人呢，就是反而就是有很多方面的这个习气啊、烦恼啊，就是其实这些习气烦恼的话呢，很多人通过修行也能这个切除。就这一点呢，这个很多修行人呢，就应该自己也明白，以前没有学佛、没有修行的时候呢，的确是自己生活啊，就是非常糟糕的，就是觉得是好像这个。 做人也是做的并不是很成功的，但通过学习佛法之后呢，虽然有烦恼啊，就是有一些可能明明知道是这个世界是疯狂的，但是疯狂当中呢，有时候也愿意做疯狂的事，就是，但是有时候呢，也是知道这个疯狂的话呢，就是比真实这个不知道疯狂的人比较起来呢，还是有差别的。所以呢，我们也是特别这个感恩这个佛陀啊，就是给我们这个传下来，就是这么这个深深的一个教言。 这种教言呢，并不是说光是我们口头上或者没有任何感受的一种表达，就应该说是每一个人就是通过自身的修行之后呢，对。
切身的利益，就是我们实践当中也是，如果没有今生的这样的一个至诚的话呢，可能在这个实践当中啊，很难以就是享受真实的快乐。不管是有钱有这个有地位有这个权势，什么样的话呢，也许不一定就是找到了实际的真相。因此，我们在这里呢，就是具有这个宗僧呢，就是都具有这个如来藏。而这个因为具有如来藏的原因呢，我们都有一种安全感吧。 就是你再怎么样，也就是，其实如来藏的宝藏呢，都会具足的。因此，大家也尽量的去这个修心啊，就是修心。好，今天就讲到这里。Chupun Tsunen Chola Chola Sho Mohon Bandung Gere Bandna Atsadar Dung Mohon Bandung Gere Bandna Atsadar Dung Mohon Bandung Gere Bandna Atsadar Dung Om Mani Padme Hum